那个蛋糕，放久了不好吃了就。你赶紧给小果送一趟。你别说我喝多了。什么蛋糕不蛋糕的，谁要吃蛋糕啊？都这样了还蛋糕呢？没听见吗？干什么对我这么好？才在一起多久？不懂欲擒故纵吗？不懂欲拒还迎吗？长这么帅都白长了，就知道傻对我好。大傻子，心疼死了。知道了，我马上吃。怎么喝那么多酒啊？都没人拦着吗？怎么了？怎么了？我在呢，我在呢。啊！你现在心里有我了吗？醒了。我都怕你睡傻了。真睡傻了？哎呀，完了，完了，完了，睡傻了怎么办呀？啊？哎呀，林阳，你知道自己喝了多少酒吗？40多度的酒，你喝了快2瓶，我给你灌了3次解酒药呢。解酒药这东西，事后灌好像也没什么用。我知道，你这不是没有办法了吗？3次解酒药你也全吐了，只能一次次给你灌水了。为什么喝那么多呀？算是伤心酒吧。见到了好多过去的人，想起了很多过去的事。我爸说过，喜酒不醉人。叔叔说的对，但是伤心酒也不能总喝。昨天的事情该忍就忍，毫无用处。那你现在算是想开了？
啊，想开了。你还记不记得你自己洗过澡呀？记得一些。那你记得吃了面吗？我还吃了面。那你记不记得我们干了什么？我们干了什么吗？没有，不是。说说看，想听。我说着玩的，我说着玩的，真的。我知道。今天周几？周日了，中午了。比赛结束了。嗯。亚军输给了刘熙然。下次赢回来。羡慕啊！你运气好。Hey Lin, until midnight, right? And everything on you. No drinks till next morning. Hey everybody, all beers on Lin until the morning.
Then I get a beer. 等我一下。 I can't believe it. Just normally my luck is not like today. It must be my lucky day today. Like I'm gonna share my luck. What else can happen to me today? I don't know what else can happen. Like something can fall from this. Wait a minute. Hey. Enjoy. It's amazing. Thank you. 这家冰淇淋真不错。六哥，长针眼了。